家好，我是高一冈山医院小儿科陈怡珍医师。我想请教陈医师哈，现在很多小朋友感染霉浆菌都酷酷扫，可不可以讲一下您的观察？OK， 那其实在这个后疫情时代，不少人会因为咳嗽、久咳不停，全家一起到医院挂病号。那其实很多人以为这个是新冠的后遗症，像是长新冠或者是流感，但是就医之后才发现是霉浆菌在搞怪。那霉浆菌的病程通常是比较久，有时候会合并咳嗽，甚至是没有咳嗽，而且不一定会发烧。那病人的食欲跟活动力都是正常的，所以又会叫做会走路的肺炎。那当出现这些症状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如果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就要注意是不是有霉浆菌的感染。那这可借由医师的听诊、X 光，然后甚至是抽血等一些辅助检查，来看看是不是有霉浆菌的感染。那如果怀疑的话，提早使用抗生素，并且完成疗程的话，就可以很快治愈。想了解更多，请持续关注我们。